大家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 IC2 基础介绍的第二集。上次我们已经讲过 IC2 会在世界生成上新的物品，那今天我们要来看一下怎么样去获得电力。这个影片比较适合是你已经拥有基础麦块生成能力，例如像第一天怎么存活下来，怎么样去种树，获得木头，怎么样去获得食物，不管是种田还是养殖。那有了这些能力之后，你就去采矿来进行工业化。要获得在这个 IC2 里面要获得电力，就是会需要用到发电机。那最基本的发电机也是大家一开始就会使用的发电机，就是火力发电机，因为它建造起来是最容易的，可是它的发电量比较小一点，不过对初期来说它很够用了。 IC2 的电量单位是 EU， 然后功率单位是 EU 每 tick。 很多的网站它会写说是高压、中压、低压，其实我觉得这个讲法有一点点小小的问题了。就是那时候也跟一起玩的人讨论过这件事情，我们比较认为它是功率而不是电压，因为如果用电压来想的话，有一点点原本电的概念就会很混乱，电流嘞。对，那时候就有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们认为它是功率，简单的想它就好了。那一个发电机我们要制造它需要不少个步骤。首先发电机的合成表是一个铁炉放在下面，然后三个铁板再加上充电电池放在这上面，这样可以合成一个火力发电机。怎么好像都是没有看过的东西，没关系，我们一个一个看它是怎么造出来的。首先最下面的铁炉，最下面的铁炉是用熔炉，原本的熔炉加上这个铁板五片所制成的。铁炉比熔炉还要快 20% 的燃烧速度，就是它制造物品比较快，然后 25% 的燃料效率，不错的好东西，建议大家都要有一个。在上面这个充电电池呢，则是绝缘的锡电线和锡制外壳还有红石所组成。绝缘的锡电线则是锡电线加上橡胶，就是上一集我们采集到橡胶的原胶，这个嘛粘性树脂拿去燃烧之后就会获得橡胶。那这些板子呢，还有这个外壳，制作方式就是用锻造锤去打定，打一下是板子，打两下就是打成板子，再打一遍就会变成外壳，这时候会得到两个外壳。那如果打成板子之后拿剪刀去剪，那就是会拿到电线三条。这个锤子和剪刀的制作我们可以现在看一下，两个木棒加上铁钉拍成这个样子，基本上跟原本的工具有类似的感觉，应该还是蛮好记的。剪刀的话只是两个铁钉，然后上面是铁板，对，所以要先有锻造锤才可以做剪刀。那在合成好一个这个火力发电机之后，我们会需要存电的设备。可以看到这上面火力发电机 stored 有4000分之0的 EU， 就代表它现在一点电都没有，然后它最满可以存到4000，输出功率是10 EU tick。这个储电箱的话则可以增加你储存的电量，还可以增加输出的功率。像这个最基本的电池箱
它就有四万，是发电机的十倍，然后输出是32，是三倍多一点。如果你的设备并不是一直要运转的，可是你需要比较大功率来驱动，你就会需要连接一个电池箱，才可以推得动你的机器。那电池箱出来之后，就是可以连接电线，然后接到你的机器上面。电线分成两种，一个是有绝缘，就是有包橡胶的，一个是没有包橡胶的。在以前的 IC2， 这两个是有差别的，但是目前版本来看的话，它并没有触电的问题，所以这两个是没有任何差别的。还有一点改动是在以前，如果你输给电线过大的功率的话，电线会烧毁，现在也不会。现在它的感觉被调整成比较像是其他模组的管线，它的像铜电线输的传输能力就是 128EU 每 tick， 这时候如果你给它超过128，它也只能传送128出去给它所连接的机器，多了电就没有办法传送了，它被改成这个样子。这个储电箱的制造方式是橡木材跟充电电池，然后上面两个橡木材中间放上绝缘的吸电线。想要调整储电箱的方向的话，我们需要用到这个工业扳手。工业扳手只要在任何一个方向点击右键，就可以把它输出端，这个白点这一端是电池箱唯一的输出端，转到面向你的位置，应该说是你点击那个面，像我点上面它就转到上面，点这边就转到这边。如果我蹲下来按住 shift 再点，这时候这个白点会转到我点的那个面的对面，这样就避免说比较线路接的比较紧，你没有空间可以装这个电池箱，还得拆东西。好用的功能，但它制造方式是青铜锭，这个青铜锭要比较后面才有办法合成，我们之后会再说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火力发电机能够装什么燃料，基本上跟熔炉是一样的，煤炭砖可以，煤炭可以，木炭、原木、木材、树苗、仙人掌、甘蔗，最后两个是 IC2 加进来的，这些都可以当做燃料燃烧。唯一一个不一样，它不接受岩浆桶，不接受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按下去它就会开始烧了，岩浆桶是没有办法的。可以看到发电量有很大的差异，它光是一个就已经可以发满了，这边也是差不多。一个煤炭砖它还在持续烧不完，它这边大概是一个煤炭，这边是一个木炭，煤炭跟木炭的效率是一样的。我会推荐大家使用木炭当作燃料，因为煤炭还有用，有其他用途，而且木炭无限。原木的话烧掉了六个，木材也烧掉六个，那原木还蛮不划算的。树苗烧掉比较多个，树苗也烧掉六个，树苗烧掉了16个，对，16个。仙人掌烧掉了34个，那甘蔗烧掉了也是34个。
那我们这集就到这边结束，如果有任何问题或意见，都欢迎在下方留言给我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可以帮忙点个喜欢，订阅我的频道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